2020年不止国庆宝宝人数创新低，根据内政部统计，去年全年出生人口加起来只有165249人，创下历年新低，而死亡人数则是173156人，首度超过出生人口，台湾人口正式进入负成长，民众不敢生育变成社会问题。可能照顾自己就很难，然后还要在想说照顾小孩，会有一点压力。没有想啊。哦，你觉得是？经济吧，对，养小孩很贵。还没生的年轻人担心养不起，已经有孩子的也被经济压力吓得不敢再轻易生下一胎。没有多的资金再去抚养在第二个、第三个小孩啊。生不是问题，养不起才是关键。育儿成本越来越高，台湾生育率每况愈下。回顾过去，出生人口最多的一年是落在1963年，高达42万7千人，是2020年的2.5倍，奠定了台湾日后产值2000亿台币的半导体产业。1960年代，台湾经济稳定，开始逐步起飞，更带动生育率往上飙升。不过近10年出生率最高一年是2012年，因为当年是龙年生育潮，出生人口22万9481人。不过接下来就跌破20万人大关，出生人口一路往下跌。2020年又再度创新低纪录，2021年又碰上生肖虎年，预计生育数字恐怕跌破16万人。0到6岁，国家跟你一起养。国家真的在行动当中，要减轻家长负担，蔡政府喊出育儿津贴，未来渴望提高到5000元。政府力推拉高公共幼儿园占比，多管齐下，避免年轻人都不生，导致国安危机。三立新闻黄大峰、新梦哲台报道。